你用重价救赎我，使我脱离罪恶，叫我这不配的人平心得救。你赐圣灵帮助我，使我胜过老旧我，祈求恩主领我迈向树林高峰，让我赞美费尽每次，让我敬拜费尽方式，让我服侍非靠双手，而祷告费尽用口，让我爱人不要虚假，让我待人有心而发，让我学习顺服，以圣洁为装饰。你用重价救赎我，使我脱离罪恶，叫我这不配的人平心得救。你赐圣灵帮助我，使我胜过老旧我，祈求恩主领我迈向树林高峰，让我赞美费尽每次，让我敬拜费尽方式，让我服侍非靠双手，而祷告费尽用口，让我爱人不要虚假，让我待人有心而发，让我学习顺服，以圣洁为装饰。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早安。我们今天要来读的是以斯拉记第6章1到22节。首先第1章，于是大流士皇帝发布查阅保存巴比伦的皇室记录，他们却在米底亚省的亚玛他城的宫内发现一卷古卷，上面这样记载。首先来前情提要一下，就是在第5章的时候，就是河西省的省长，他就写了一个诏书给大流士皇帝，就是说犹大省内他们在建造圣殿到底是合不合法，所以就传了一封这种有一点在挑衅意味的诏书的那个信，回到大流士皇帝那边，希望大流士去审查，但是应该比较多的成分是希望皇帝就直接不要让犹大人他们去盖圣殿这样子，所以就会有了今天就是大流士皇帝在查阅那个皇室记录的经文。接下来第3节，塞鲁士皇帝当政的第1年，他下令要重建耶路撒冷的圣殿作为献祭的地方，制定有27公尺高、27公尺宽，墙要3层石头加上1层木材，一切费用由国库支出。尼布甲尼撒王从耶路撒冷圣殿带到巴比伦来的金银器皿，也要归还给耶路撒冷的圣殿，
放在原来的位置。这里没想到，在那个大流士王在找的记录的时候，真的找到了一个塞浦路斯皇帝当政的第一年就应允了那个可以重建圣殿的记录。那这个圣殿有27公尺高，我们比较一下，在那个列王纪上第6章，圣殿内部也是27公尺高，所以基本上这个就是应该是也是要比照所罗门王那时候的圣殿那样辉煌的样式来建造的一个圣殿，所以真的被大流士王找到了。所以到了第6节，于是大流士皇帝回复如下：河西省省长达乃、士他、波斯乃以及在河西省的官员们，你们要远离那圣殿，不要干涉建殿的工程，要让犹大省长和犹太人的领袖在原处重建上帝的圣殿。我现在命令你们，要帮助他们重建，他们的全部费用要尽快从王库中和西省税收的部分发出，以免工程停顿。你们要天天不间断地供应耶路撒冷祭司的需要，不管是用来做烧化祭献给天上上帝的小公牛、公绵羊、小绵羊，还是麦子、盐、酒或橄榄油，你们都必须供给，这样他们才能够贡献天上上帝所喜悦的馨香生祭，并且祈求他们赐福给我和我的子孙。另外，我下令，如果有人擅改我的命令，要把他房屋上的大梁抽出硬根，刺穿它，把它悬挂起来。他的房子也要成为垃圾堆。如有君王或人民擅改这命令，想毁坏这圣殿，愿那位耶路撒冷作为敬拜他场所的上帝推翻这人。我大流士颁布此令，应彻底的遵行。从这个地方就看到了，真的是一个峰回路转，一个剧情的急转180度的大转变。本来河西省的省长达乃他本来是有点要害犹大人，他们说就是要把这件事情告诉皇帝，是要让皇帝去禁止他们盖圣殿的。结果没想到这一切的事情都有在上帝他的预想之中，上帝反而使用了大流士皇帝，然后找到了这个以前的塞鲁士皇帝的诏书，并且下了这一道指令，而且这套指令非常的严格，还规定他们必须要彻底的遵守在12节这个地方，不能删减，而且所有的东西都要从国库去供给，而且连祭品也要去供给。所以达乃一开始的想法就是完全不一样的，那这些都是有神的做工在这个当中。然后我们看到13节，于是河西省长达乃、士他、波斯乃以及他的同僚彻底奉行皇帝的命令。犹太人的父老领袖得到先知哈该和撒加利亚的鼓励，建殿的工作得以顺利进行。他们遵照以色列上帝的指示，以及波斯皇帝塞鲁士大流士和亚达薛西的命令，完成了建殿工程。这里有在14节这里有提到一个哈该，这个哈该就是哈该书的作者哈该。那哈该书也在他的就是在第2章的地方也有透露出类似的讯息，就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在哈该书的第2章的第2节开始，他要哈该转告犹大省长所罗巴伯、大祭司耶稣亚以及人民说：你们当中没有人还记得以前的圣殿多么华丽，现在怎么样呢？看起来不是一文不值吗？可是所罗巴伯、耶稣亚和这地的人民啊，你们的上主在这里劝你们，你们要刚强，要努力工作，
因为我万军统帅与你们同在。你们从埃及出来的时候，我曾经和你们立约，答应要常与你们同在。现在我仍与你们同在，所以不要害怕。不久我要震动天地，也要和海洋和陆地，我要倾覆万国，把他们的财宝带到这里来，使这圣殿富丽堂皇。世上所有的金银都是我的。这新建的圣殿比旧的更华丽，我要让我的子民在那里过繁荣安定的生活。上主万军的统帅这样宣布的。这个哈该书的，尤其是第2章的第9节，这是我们很常用来祷告的经文。如果用和合本的话来看，2章9节就是这殿后来的荣耀必大过先前的荣耀，在这个地方我必赐平安。这是万军之耶和华说的，就是我们常用来祷告的经文。那看到这边也才知道说，这原来是有一串它的历史故事。也许哈该在大流士王颁布这套命令的之前，他就是用哈该书2章的这个经文来鼓励他的百姓，来鼓励所罗巴伯，还有鼓励他的一些同工的。那没想到在之后，大流士王还真的就是同意他们建造圣殿，并且要供应他们所有的费用，而且还有所有的祭品。就像那个哈该书2章8节这个地方，世上所有的金银都是我的，所以就是这里的金银，就是神借着大流士王，把神要的恩典跟神要建造圣殿这一切所需，透过大流士王给到所罗巴伯，或是给到这些建造圣殿的同工的手上。那我们继续看以斯拉记6章15节。圣殿在大流士皇帝在位的第6年亚达月第3日完成，也就是这个圣殿才盖了4年。那我们来看16节。以色列人民包括祭司、利未人和所有流亡归来的人都欢欢喜喜地举行奉献圣殿的典礼。这奉献典礼，他们献了100头公牛、200只公绵羊和400只小绵羊作为牲祭，又献了12只公山羊做赎罪祭，每一只都代表一个以色列支族。他们按照摩西书上的指示，把祭司和利未人组织起来，按照班次在耶路撒冷的圣殿里侍奉上帝。这里17节，这里可以看到他们以色列人献了100头公牛。这个时候，如果我们拿来和列王记上8章63节来做比较，所罗门王他在盖完圣殿之后所献的那个平安祭，他有22000头牛和12万只羊，这个数量是完全不能比的。所罗门王那时候大概多了这个时候以色列人的200倍。那但是也不能说犹大人他在这个时候他们的信心或是他们的献祭就比较少。这个时候的犹大人他们其实是一个就是被掳，好不容易回到自己的家乡，可以再盖圣殿的，所以他们其实并没有像在所罗门那个时候这么的富有，这么的有充沛的财力可以去做这些。所以上主看重我们的奉献，并不是我们一定要有非常多的金银珠宝，或是我们要奉献的非常多。相信这时候的以色列人，他们要献祭，他们也是节制自己的所有，然后才有这100头公牛。所以就会像耶稣的比喻里面那个2块钱的妇人一样，虽然说大财主把整袋钱都倒到他们的奉献箱里面，但是耶稣却喜悦2块钱妇人投的钱，因为他是把自己所有都献给神。相信这时候的犹大人也是这样子，把自己所有的献给神。那我们再来看19节，6章19节。第2年正月14日，流亡归来的人民守逾越节，所有的祭司和利未人都照仪式洁净自己。利未人为一切返回的人民祭司和自己杀了逾越节的祭牲。所有流亡归来的以色列人都吃了这祭牲。那些住在这地离弃异教而敬拜上主以色列上帝的人也吃了这祭牲。他们欢欢喜喜地庆祝除酵节，共7天之久。他们充满快乐，因为上主使亚述
皇帝对他们友善，支持他们重建以色列上帝的圣殿。这里以色列人就是守了逾越节，也有点像是那个时候他们在出埃及的那个状态，只是出埃及那个时候他们是从埃及那个地方就是回到以色列这个地方，那现在他们也是被掳，然后回到了他们原本的家乡，所以他们也算是有点像是第2次的出埃及，所以他们也守了一次逾越节。所以他们透过这个节日就欢欢喜喜的庆祝他们的圣殿盖好了，然后也因为神的大能帮助他们把他们的不管是费用或是献祭的牲口都处理了。所以我们可以从这次的经文看到，本来是仇敌要陷害正在做圣工的同工，但是主耶稣就是神用他的方式，把看起来应该是很危险的事情，一下子把它180度的转变，变成上帝他所要使用的机会。所以在这个经节让我们看到，本来是恶人要用计谋来陷害犹大人盖圣殿这件事情，结果上帝却使用恶人的计谋，把原本可能会让以色列人又要完蛋的一件事情，却被神180度的转变过来，使用了这个计谋，让圣殿很快速的盖好，让以色列人很开心，然后也让上帝的名得到荣耀。对，就是所以一切的事情都是在神的计划当中，我们只要专心的依靠他，并且有信心的继续朝着神要我们做的事情持续的做下去，必会有很好的成果。我们不用担心，只要仰望他就好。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神主耶稣，我们感谢你透过以斯拉记的教导，让我们知道说，我们只要凡事仰望你，凡事交托你，就算恶人他要来陷害我们，你也会使用恶人的计谋，让这一切事情变成耶稣你所喜悦的美好的善功，美好的事情。谢谢，就是感谢你，愿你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愿我们也在遇到困难或是遇到阻拦的时候，我们也可以随时的依靠你，仰望你。谢谢耶稣，我们将满心的感谢祷告奉靠圣名祈求，阿们。让我赞美费尽每次，让我敬拜费尽方式，让我服侍非靠双手，而祷告费尽用口，让我爱人不要虚假，让我待人有心而发，让我学习顺服，以圣洁为装饰，让我学习顺服，以圣洁为装饰。